哇塞，这真的是一个迷之角度。迷之角度。哇、哦，这么看眼睛。今天天气好好，我跟托比打算出去溜一溜，去海边。哇，车子热死我了。啊、哦，车子好热啊。跟托比打算去海边走一走，天气好，心情好。现在终于可以穿我的眼睛鞋子啦，开心！最喜欢我这双拖鞋了。But 托比理解不了我这双鞋子。But I don't care. Yeah. 太阳刺的我眼睛都睁不开了。太阳晒得我眼睛睁不开，我的好脾气。我的眼压太高了。可以睁开眼睛 ，Oh my god， 哭了，流泪了。嗯？嗯？你在流泪吗？你穿了两件衣服啊？为什么要把白色的领露出来？如果我热了就可以脱掉。嗯、你好聪明。托比，你这么搭配真的好时尚哦。看着他我都热，他一身黑。贝贝，你看一下我，你是不是很凉爽 ？Yeah。啊，穿的全身都是白的。哇哇哇哇 ！OK， 逛街。在哪里啊？河里还是哪里？泉头。这里是。树林。哪里是探险走的路吗？树林。探险走的路。I don't know. 我刚才去 Netto 买了这个是 mango juice、mm. 哦，这不是 juice， 这个是那个叫什么、Rudy. 哦，对，买了一个沙拉。知道我为什么买这个沙拉吗？因为里边有茄子，还有那个瓜，那哎哎，那个瓜叫什么名字？这个瓜叫什么名字？不知道，我也不知道，有茄子和这个瓜，我忘记了。然后，而且它的酱是有辣椒、有油的那种酱。下面还有这个，这个叫什么？我也忘记了。对，哦、开心，我一会儿可以去沙滩吃它。开心。你现在到哪个城市了？我都不知道。我也不知道。你就随便停那个地方吗？随便停那个地方。嗯、哦、嗯。嗨，我们就来了。哎呦。哟，欢迎我们来到这里来。欢迎我们来到，哇，你看，柳暗花明又一村。啥子？前面就是海了，我看见了。对。好酷，完美极了，到海滩了。啊，哎呀，可爱的小孩子。啊，那个小朋友一直看我，那个小妹妹超级可爱，这好多小朋友啊。哦，风景太美了 ，baby， 我已经闻到了海的味道。baby， 你听我一句话吗？中国的一个广告台词，海的味道我知道。嗯嗯，听完，玻璃海苔，哇塞，哇，这条路可以一直走到海中间去，太完美了。那你去吧，然后继续去。那你不停。来，继续去，继续，继续，哎呦嘿，哎，搞快，搞快，跑进去啊！干净，我们都已经走了这么多了，我们现在海的中间，这个海水要不要那么干净啊？啊 ，baby， 你夏天应该带我到这个海来游泳哎。baby， 你的眼睛好丑啊！海草。被你画一个，你眼睛好，你的眼睛在哪里买的？那么丑？十元店是不是？10块钱一个？在
Tiger women hanging. 真的吗？哦 ，Tiger 买的吗 ？Yeah. 哈哈哈！好时尚的你。啊，舒服吗？哇，塞了塞了，看，舒服吗？你是啥子？You first. Gentlemen first. Yes. No, no, no. 你想啥了我？突然这个桥上来了好多人了。看这个人好恶心，他把他的鞋子脱掉了，好恶心的脚。太完美了。那两个小朋友太开心了吧！三二一，跳！三儿，我采访你一下，请问你在做什么？背我的。你在 pack 你的鞋子吗？哦、yeah. oh, ，如果我能在这里捡到螃蟹，我就会很开心。早上吗？晚上吗？晚上有螃蟹吗？ Yeah. 那我们待到晚上，它就会哔哔哔就爬出来了，好帅哟、哦！脚长了一只眼睛，好丑！嘿嘿，笨蛋小猪猪，就是呜，这个，怪死了！看那里好多人了，但是我发现小孩子真的一点都不怕冷，他们真的敢在海里面玩呢，让我去我不敢。美女，你来了呀？你喝多了没？我被海风吹晕了，老公。他就是喝多了，不听我。海风太晕了。不听，王八眼睛哈。嗯。Baby， 我觉得我只可以转三圈之后我就会非常的晕。你去海里。没什么。游泳一下。好。啊、现在哈、啊，搞快。Goodbye。我停了，准备了吗？哦，真的吗 ？OK。Go， 哦，哎，你在哪里？哦，我游出来了，好累啊！里面的水好冷啊 ，baby。我游。还在游泳，刮了吗？你不敢过去吗？你过去，哎，我们在海边野餐，在吃我买的沙拉。这怎么那么黑啊？我 ，why？ 还有吗？因为太阳在哪里？嗯哼。有茄子，
嗯，真好吃，太好吃了。Baby， 我们来玩个游戏吧。十万二十四。Baby 不吃这个游戏。Baby， 我们玩一个猜歌，你会不会？你这样坐过来，乖乖。乖乖，你给我唱一首歌，你用啦啦啦啦啦来唱，我看我猜得到。啦啦啦啦啦。哎呀，能这首歌我们一直唱，不可以换一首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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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有人看了我们之前那个视频，说托比太搞笑了，看托比唱歌那一段都要笑疯。哦 ，OK。